自从 AMD 推出锐龙发布之后，不少用户的目光转向锐龙系列处理器。同价位中处理器 AMD 显得更具有性价比化，一直被 Intel 打压的 AMD 处理器，近两年 AMD 确实咸鱼大翻身了。继 AMD 锐龙之后， AMD 二代锐龙上市，性能较上一代提升了不少， 12nm 工艺制程也超越 Intel， 值得选购。而今天装机之家推荐的是一款 1.5 万锐龙 R7-2700X 配 GTX1080Ti 游戏发烧友电脑配置，高端 A 粉信仰装机，适合大型游戏、专业设计、视频渲染等用途。具体电脑配置清单如下，电脑配置清单 AMD 锐龙 R7-2700X 配 GTX1080 高端电脑主机配置，推荐配件名称、品牌型号参考价格。处理器 AMD 锐龙 R7-2700X 盒装2499元散热器，盒装 CPU 自带 RGB 散热器，显卡七彩虹雷光 E1080 烈焰战神 U8GD5XDOP 显卡3799元主板，微星 X470GAMINGPRO 主板1249元内存金，士顿骇客神条 Fury 系列 DDR4240016G 内存1169元，机械希捷 XT 酷鱼系列 ETB7200 转 64M299 元，固态三星 970AVO250 门二固态硬盘639元，机箱荧广303黑红色中塔式机箱659元，电源长城巨龙 GW6800 90加电源额定600W4 元69显示器用户自选，键鼠装用户自选，最佳用途适合 2K4K144HZ 游戏、专业设计、视频渲染等。价格合计10782元。电脑硬件点评，Ryzen 72700X 是一款与 i7-8700K 抗衡的一款 AMD 二代锐龙处理器，性价比十足，比 i7-8700K 便宜的同时，性能还超越了 i7-8700K。 Ryzen 72700X 具备多线程、大缓存的优势，采用了先进的 12nm 工艺，拥有8核16线程设计，默认主频为 3.7 吉赫兹，加速频率为 4.3GHz，支持普通超频与 XFR 自适应动态扩频，采用铅焊散热，更加适合专业设计、视频渲染、程序多开的用户群体。AMD 锐龙 Ryzen 72700X， 由于锐龙 Ryzen 72700X 支持 XFR 自适应动态扩频，因此我们建议搭配 X470 主板，微星 X470GAMINGPRO 主板作为一款高端 X470 芯片的一线品牌主板， ATX 版型设计，做工用料扎实，扩展丰富。微星 X470GAMINGPRO 主板其他硬件介绍与配置点评。显卡方面，七彩虹 AGAN1080 烈焰战神 U8GD5XTOP 显卡是一款基于 GTX10808G 芯片显卡，七彩虹 AGAN1080 烈焰战神 U8GD5XTOP 显卡采用 GP104 核心，拥有2560个 CUDA 数量，1607到1733兆赫兹的基础频率。此外， BOSGLEDY 按钮一键性能全释放，操作方便快捷，能够迅速加速至1759兆赫兹，带来更好的游戏体验。七彩虹 AGAN1080 烈焰战神 U8GD5XTOP 显卡内存方面，对于一款旗舰性能的电脑配置，无疑是建议起步 16G 内存。这里装机之家推荐的是金士顿骇客神条 Fury 系列 DDR4240016G 内存， DDR4 采用金手指曲线设计，X8 安装都轻松稳妥，具备稳定较高的兼容性。金士顿骇客神条 Fury 系列 DDR4240016G 内存硬盘方面，固态硬盘无疑是高配电脑之选，若没有固态硬盘的加持，那么就会受到木桶短板效应，会出现明显拖后腿的问题。而这里装机之家推荐的是三星 970AVO250M2 固态加希捷，
ST 库鱼系列 1TB720 0.64M 机械双硬盘方案，兼备高速与大容量的需求。三星970 EVO 250 M2 固态硬盘电脑配置点评。这套 R7-2700X 配 GTX1080 装机方案预算1万元出头， R7-2700X 在性价比方面无疑要比 i7-8700K 好得多，具备多核多线程、大缓存优势，尤其是渲染、多开程序的装机用户。